大家好 FHM 的棒友们立刻Hello everybody and thank you for coming to the FHM magazine show 老实说我今天一开始是有一点紧张因为我听到 FHM 的时候我只想到是好性感的女生啊然后你知道我每一个礼拜最近每个礼拜都在家里在做仰卧起坐大家好吃饱未我古早时阵拢会讲大家人好，啊，伊就甲我讲，不是爱大家人好，应该是讲大家好。我也是还蛮喜欢西班牙文，西班牙就是一个热情、很可爱的一个语言，但是法文也很浪漫糟糕我真的想我现在选不起来那中文也是我现在最顺的除了英文之外我都喜欢很难选好主持外景其实也是蛮辛苦的然后我还是会觉得我是很幸运的一个人因为这个工作是我本身真的是最爱的大部分我真的累的时候我真的是什么都不想做就是这样就差不多这个样子然后再有开始比较想要有力气的时候我可能会去做一点瑜伽然后或者去冲个浪其实我要纾解压力的时候我常常也是会自己跑去哪里玩然后就冲个浪然后跑个步骑个脚踏车回来就会力气就会回来跟大家 Hello 我不知道他声音是什么我不知道他是男的还是女的 Anyways 他是 Wally 然后 Wally 他会跟我去各种样子的地方因为他放在那边或者放在一个小角落啊你就把它藏在哪一个地方这是我第一次在台湾拍 FHM 所以真的是还蛮感动的所以谢谢我也希望你们是跟我一样非常非常热爱嗨我是 Jenny 我在 FHM.com.tw